前一天还在脸书上打卡台北举办的为了却发生动选手全世界禁止6年，也有46岁的男子脸书上紧急送医后宣告不治。生病了也不去做健康检查。我们常在新闻里看到那些平时体能极佳、健检数据完美的跑者，却在终点突然倒下。医学报告通常会写疑似家族遗传、心律不整、疑似可能，这是医生可以开出来的报告吗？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偏偏是那一刻？身为 Reseto 创始人，我要告诉你，这是一个医生不敢说，甚至不知道的真相。这是一个容器与内容物不相符的过程。这不是运气不好，而是你的身体容器发生了生理故障。而这个夺命符，其实就是你每天晚上发出的打呼声。以下是我看到的3样证据，请看第1项、第2项、第3项。你看到重点了吗？接下来，让我们破开真相。如果你喜欢这样内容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你的留言就是对我最大的赞美。那么，正片开始咯。要理解猝死，我们得先跳出心血管。身为一个健身教练，我们只讨论物理结构。我曾提出一个观念，叫做结构受限理论。想象你的身体是一个容器，而你的心脏和肺是内容物。根据波尔定律，你的压力与体积成反比。当你是一个长期结构受限的人，比如肋骨僵硬、胸廓狭窄，你的容器效率扩张的极低。而为什么偏偏是那一刻呢？跑者冲向终点时，一定先做一件事情。吸饱气，你一定会亢奋的吸饱气。然而，就是这个亢奋吸饱气，打出了一道催眠符在你身上。这道催眠符是怎么发生的？吸气等于交感旺盛，心跳持续加速。第2点，吸气等于肺部扩张。第3点，因为你的狭窄呼吸，肋骨受限，你的心脏没有地方去，但是同时你又亢奋，这就成了一个物理死结。什么意思？你相当于把一个法拉利引擎丢到这Toyota，你的引擎效率极佳，但躯壳跟不上。这个引擎只能不断的空转，最终导致引擎烧坏。而这个引擎就是你的心脏。这就是空间受限所带来的物理性死结。而这也是为什么跑者猝死之后，医生只会觉得明明心脏是正常的，为什么猝死了？其实刚刚的证据已经告诉我们了，是空间狭窄造成的问题。第1，吸气肋骨受限；第2，肺部扩张；第3，呼吸短浅，横膈膜无法弹性使用；第4点，挤压到心脏，心脏没有空间可以弹跳了，那么只好原地颤抖，导致猝死。心脏是没问题的，而是你的空间受限了。接下来你可能会问，我做运动才会这样，平时没事吧？那你就错了。其实你每天晚上的打呼就是一道催眠符打在你身上。打呼的人代表你的物理空间不足，什么意思？你想象2颗气球，一个是小颗气球，一个是大颗气球。你觉得吹小颗气球比较容易，还是大颗气球比较容易呢？答案是大颗气球。那么你的鼻呼吸跟口呼吸其实2个不同的口径。当你气球受限的时候，你会选择用大口径的大吸管吸气，而不是选择用小口径的鼻子吸气。想要解开这件事情，其实很简单，只要打开你的肋骨活动受限，那么就能够解决这件事情。为了活下去，你的身体被迫启动口呼吸。而口呼吸是在受限你的空间里绕过高阻力的鼻呼吸。这2件事情代表什么事情？第1，你的交感神经长期属于亢奋状态，心脏从来没有休息过。第2，你在睡觉时正在进行一场低氧的马拉松，因为吸不到气，所以你才用口呼吸，不是吗？那就是一场低氧的马拉松。所以平时的一个打呼、口呼吸的人站上赛道，他的心脏其实就在贷款吃屎。当你平常已经是一个口呼吸并且有打呼的人，站在赛道上看到终点时，那道夺命符就已经打到你身上了。所以各位朋友，不要再迷信单纯的健检数据了。数据看的是流量，而 Reseto 看的是管径与容积。如果你身体结构是受限的，那么再强大的意志力也救不了你的生理崩溃。你可以做的3件事：第1，正式打呼，它不是睡得香，而是你的呼吸道正在打出催眠符。练习鼻呼吸，如果日常呼吸你都想张嘴呼吸的，那么你的结构一定有问题。第3，重建容器，透过生物力学重新调整胸廓活动度。了解结构是为了让你跑更远，而不是在终点前成为新闻标题。我是 Reseto Wayne， 我们下次见。然而，要解决这样的问题，其实很简单。
由我来带你们做一次，好吗？先做一个结印，食指捏着大拇指吸气，这会是一个胸式呼吸，请你闭气等我。吸到最饱之后，闭气等我，双手合掌或者是握拳都可以，压向你的心脏，用力压，用力压，你会感觉肋骨是有弹性的，没错。好，吐气解开，再一次捏着事后吸气，你会发现肋骨打得更开了。这个肋骨空间受限就这样解除了。你需要的不止这样，因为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你要支撑肋骨，那么你需要的是肺活量。想要提升肺活量，去看我那一支呼吸的生物力学，我会打开你的肺活量。OK， 我会把所有的相关论文数据都放在下面链接，你可以仔细观察我的论文。如果你对这样的系统有兴趣，随时告诉我，我带你上课。